话说孙悟空满怀信心的再次挑战金银大仙，结果还是被乾坤一记葫芦打得落花流水。好在当师父围在旦夕的时候，孙悟空发挥了潜力，一拳打败金银大仙，又一次顺利化解了危机。团队来到一个干旱的山谷，大家都又渴又热，疲累不堪。哎呦，到底西天还有多远呢？我看我们还是解散，各自回家吧。最好前面淹大水，让我们哪里也去不了。谁也没有想到，这个本来干旱的地方怎么会变成了沼泽区？都是八戒的乌鸦嘴害的，一定是东海龙王忘记关水龙头了。我爸才不会像你这么笨呢！难道前面又有妖怪？通天大恶！金狗，宝剑，这通天河应该改名叫做通天海算了。哎，这里的老百姓可要受不少罪啊！淹水的时候，最适合浑水摸鱼。这次我们一定可以抢到船长了。大王英明。哦，大王洪福齐天，这只是小型的土石流，如果是大型的，我嘞就惨了。啊！我们是东土来的和尚，不知和尚会收妖吗？师父，这通天河里有一个鳄鱼妖怪，他要村民交出一男一女两个小孩，不然他就要施法术让这里下大雨，把大家都淹死。天底下怎么会有这么多妖怪啊？师父，我们可以派两个人假扮成小孩到河里去收拾那只妖怪。假扮成小孩？对，一个男孩一个女孩。对不起哦，我不会游泳，只能拜托你们了。你们看我像小女孩吗？总比悟净扮小女孩要好一点吧。我扮小女孩？小龙妹力气没有你们大，还是你们两个才是最佳组合。跟你一起去，一点都不浪漫。二师兄，这么急的浪，当然不慢呐。
师兄，你在担心二师兄他们吗？我在担心自己什么时候才能学得会游泳。那还不容易，我教你啊。学游泳首先要学会屏气，等我数到十才准上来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。大师兄，要学游泳就专心一点，不要打瞌睡。小龙妹，我想悟空应该不会再打瞌睡吧？那他就是在偷喝水。快趁机下手！屏气，鳄鱼妖怪你好，我是小男孩，他是小女啊，不，我是小女孩，他是小男孩，我们是来给你吃的。你们的化妆术未免也太差了吧！我才不吃你们呢！太好了，所以你根本就不吃小孩子。我只是让小孩子来陪我玩。不过像你们这种大丑八怪，只配做鱼饲料。我会拿你们去喂食人鱼。神庙下拆！来，让我把你们绑起来。我神恶摆尾！看我神爬抓背！看我神尾绑脚！我神爬地尾，呀！看我神！我想不出神什么了，来吧！
天大鳄这招叫做什么？这招叫做饿肚子。大师兄，当年你大闹我家，不也在水底吗？去去通天河怕什么？当时牛哥帮我弄了气泡护身呢，这里有谁会弄吗？没有啊。谁叫你都学不会换气啊？哎呀！我有办法啦！师傅，有什么办法？就是让小龙妹帮我们想个办法吧。哎，老爷爷，你有羊皮吗？羊皮有啊。跟我来。你现在可以呼吸了吧？但是我没办法说话啊。我负责说话，你负责打架，你就成了。走吧。悟空，让我先来吧。哦，师傅，你想去找鳄鱼妖怪打架？哎，我是说，让我先帮你把呼吸管装好。啊！可以了吗？嗯，你们可不能停下来啊！大师兄，你放心，就算我没力气了，还有金狗跟白龙马呀，还有我呢。好戏上场了。这次如果还抢不到禅杖，我就不叫混世魔王。大王，不叫混世魔王，我嘞那要叫什么嘞？贵客。看清楚我是谁！等一下，鳄鱼妖怪知道我是谁，一定马上乖乖投降。你真的那么恐怖啊？谁敢跟我爸东海龙王作对啊？我。快走啦！啊？嗯？你要输了，我们可不可以不玩了？那当然不行了，好久没有人陪我玩了，我还没玩过瘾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师兄，我要的两个小孩来了，太棒了，来陪我玩。我是东海龙王的三公主，你乖乖投降，我会求我爸给你一个改过的机会。哦。东海龙王是你老爸，那我给你看样东西。我跟你老爸已经玩过摔跤游戏了，他打不过我，连脚都被我拔掉了一根。你大胆妖孽！还蛮厉害的，看我的神恶白尾！哇，更厉害哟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终于有人可以陪我好好的打一架啦！你好像很寂寞是吧？龙妹，你先去把悟净给放了，我负责打架。好。嗯，你出招吧。好，看我的神牙利齿！谢谢小师妹。不行。你们跑了，那谁陪我玩呢？神庙下沉。师父，我想我快要累昏了。是啊，悟空的空气用量那么大，一定在水里打得很激烈。啊，先急救八戒啊！
终于动手了。来呀，对付你！你真的很厉害呀，你把我放开，我们再打两场，三战两胜嘛。多谢小师妹，我实在不喜欢下棋。哎，你以为我多喜欢下棋呀？是你自己打架打不过我，没什么好玩的，我才会跟你下棋呀。不然要玩什么？公子啊，大师兄。鳄鱼怪最不喜欢哪一种鞋子？鳄鱼怪最不喜欢鳄鱼皮鞋。大师兄，哎，来第二回合吧。哎，把你头发拔光，让你变成个大秃头。你敢？三师兄，我先护送大师兄上岸，你负责把他引到岸上来，我要好好揍他一顿。神奇水塔！我还没有玩够，你不准走！我负责把你引到岸上，我师妹要好好揍你一顿。太好了，我还没有打过人呢。今天真是我毕生最美好的一天，船长在我手里，他们又完全没有反抗能力。啊，我要好好的享受这一刻。大师兄。悟空，大师兄，大师兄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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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事情这么好玩？我也要玩！你们是谁呀？喜欢打架吗？打架啊！提我们的名号，你可能会被吓破胆。我是大妖怪，我们是小妖怪，我是大反派，我们是小反派。没有我们的存在，好人怎么会显得厉害？我们是高尚的，伟大的，混混一族。哎，跟你们打架一定很好玩呢！看我的神恶白丸！哪里有收音乐的？对啊，大王，你不叫混世魔王了，那你要叫什么？哎，快一点，梳这么漂亮干嘛？反正等一下我就把你头发拔光了。哇！比赛开始！看我神的出牌！看我神恶白丸！看我的神鞭飞扬！
剑波！好了，有话好好说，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跑到这里，强迫大家陪你玩？我小时候被人家抓来这里当宠物养，后来我越长越大，主人嫌我食量太大，就把我随便丢弃在河里了。我一个人好寂寞，所以才逼他们送小孩来陪我玩。我们顺路带你回你的家乡吧，找到了你的同伴，你就不会寂寞了。多谢大师。徒儿们，我们上路吧。师父，你不会嫌我们食量太大，就把我们随便丢在河里吧？一只草，一点露，让我哈喽哈喽，让心情吹吹风。一颗心，一点爱，早安哈喽哈喽，明天快乐一点点。国王要心仪，皇后拥有墨镜，才相信自己有魅力。公主与王子不止童话里幸福美丽，简单的只要相信爱就可以。